去年友保安林走读森林舒适广受好评，今年花莲林区管理处在花莲鲤鱼潭边一连两天办理了第二届2020保安林舒适集慢读生活的活动，集合了全台将近30家人气独立书店和出版社以及多场的表演节目，超过了60家品牌的摊位进驻，连续在花莲举办了签名会的 Hebe 田馥甄也在粉丝专页分享了市集的活动，希望能够让更多的民众了解保安林的功能和经济的价值。东台湾最大的舒适集2020保安林舒适集慢读生活今年迈入第二届，以慢读生活为主轴，在10月28、29日两天花莲的鱼潭南油漆区热闹登场，结合音乐表演、儿童剧团、森林系书屋、保安林微星展、环境教育活动、国产材应用等摊位。尽管周末两天不时下着雨，仍吸引许多民众驱车前来。保安林呢，它其实是一种环境的保安，还有一个就是绿美化的一个保安。所以在保安林里面呢，它其实有些行为呢是不被允许的。所以在保安林里面，希望大家用我们用诚心来爱护它，让它成为我们大家的保安林。我们希望透过跟森林、艺术跟书做一个结合，让大家能够享受慢读的感觉。那在森林里面呢，享受湖光山色，也一边看书及体验书本的乐趣。那在我们这个活动里面呢，我们除了有手作之外呢，还有26家独立书店跟我们来做配合。那除此之外呢，也有说书、说故事。我们吸引大朋友，也希望吸引小朋友。所以为了大朋友呢，我们也设立了一个书屋，让年龄比较大一点的，就是大人的部分呢，能够去做阅读。那也设立了小朋友的书屋，也希望能够亲子共有我们这样子的一个活动。市集有28家书籍摊位，其中有7家童书出版社以及全台26家独立书业组织进驻，还有戏剧、音乐、电影等20场表演节目，以及超过60家特色品牌加入，包含在地自然美食、手作风格小物等。期盼透过动静态活动，让民众在玩乐阅读的同时，能进一步认识保安林，了解生态永续的重要。而29日在花莲举办签名会的 Hebe 田馥甄，也在自己的脸书粉丝专页分享来到舒适集的照片，让舒适集活动更增添话题。记者蒋方燕收风箱报道。